去年今日此门中，人面桃花相映红，人面不知何处去，桃花依旧笑春风，唧唧复唧唧木兰当。唧什么唧？哎妹，哥别废话了，去拔木薯啊，不是拔番薯了。拔哎呀，你先去吧，去吧，快点啊。哎，像我才华横溢，居然在村里面拔番薯，这不是我的命啊，我应该是在开豪车创事业搂着。哎呀，不说了，越说越伤心，丢卡了，还是拔番薯吧。我都拔这么多懒才来。哎，妹，你先拔了先，你跟我有要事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我找个人来帮你。这屎尿真多。蓝彩河对酒当歌。哎，歌王，你唱歌真是如雷贯耳，那么难听。好听啊，走啦。我看你好像一直都是单身哦，八哥。那恩义为荣。你像你那么优秀，像你们那么有钱，那么有才华，那么好听的歌声，居然单身，这天理何在？哎呀，不如我把我妹介绍给你，你看前面那个，整天吃我家的米，还抢猪食啊，猪都跟抢啊。这么能抢吗？啊，不，哎呀，八哥啊，要是你能帮我家木薯啊，不，番薯啊，全部挖完，干脆我这个妹，我免费嫁给你，一分礼金不收。那他偷着跟猪抢，还能吃这么多？我要不起，养不起。哎，你就把它当做猪养可以了。啊，不行，我家里这么多猪了，还有这么多鱼要养，我哪能养得起这么多？不行。行吧，你先忙吧。啊，好，不上道。哎呀，完了，今天挖出来的钱太少了啊！哎呀，比前天的要少。哎，这钱是哪里来的？哎呀，你也知道我家的地以前是地主的，挖土地呢，就买了很多这些东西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是谁买的。有人。哎呀。哎，这样子吧，打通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去我家帮主地挖 啊！不是，都是我的。不是的，这样子吧，我去帮你挖。哎呀，不能啊！不是，你妹呢？会可以去、哎。你刚才说的，说话吧。对，免费嫁给你。还免费嫁给那就一家人不说人家话。那就不说人家话，这个去挖吧。你在这里等着，到那边。哎呀，有钱能使鬼推磨。更何况这个是色鬼。老婆，我帮你挖。谁是你老婆啊？反正我也不喜欢，我喜欢的是这里的钱。钱我来了，在哪里？哎，这里有。哥，那个瘦巴怎么回事啊？他的老婆。我骗他了，说以前有个地主老财买了很多钱进去，哎呀，他就以为里面有钱了。姐啊，是，反正我不管，挖完红薯就行了啊。啊，回家吧啊。哎，不要跟猪抢啊，那个猪食不够了。有人。哎呦，大头，偷我家不够了吗？偷你家木瓜，你还好意思说你那个木薯地说有钱挖，挖了一个大下午，一分钱都没看到。哎呦你妈！我不拿你脸，木瓜我来做补偿，怎么对得起我的劳动？有人。哎呀，你帮我家挖红薯，那我不是说好了吗？把我妹免费娶给你。你妹，把木瓜还给我。你妹还没有去偷木瓜之前呢，神经病，懒得理你。怎么可能啊，我妹比那木瓜值钱多了。哎呦你妈，也对，我妹一点事都不懂，还不如那木瓜呢。先把那木瓜还给我啊，你娶我妹了。